各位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回来第十一课 Transformation Isometry。那么这个是第二个视频，11.2，专注在11.2 Transformation。今天会讲到 DA 的部分，OK？只是会让大家学习怎么样写这一个符号，OK？预算一下 Transformation 怎么写，然后还会教大家怎么样 locate 它的 Translate C 的 image。那么第二个部分呢，B 的这个部分呢，会留到 Video 3才让大家知道。好，大概解释一下 Transformer C 是什么。OK，Transformer C 里面有三种，在此一课里面，第一种呢就是现在今天我们要学的 Translate C，Translate C 主要是移位，左右上下移位，好吗？好，第二种的呢就是 Pandoran。中间好像有一面镜子反射过去，反射左或右上或者是下。OK，第三种呢是旋转，Equal Arajang 或者是 Lawan Arajang，顺时钟转或逆时钟转。那么今天主要是 Translation。那么这三种的 Transformation 它的 Object 跟 Image 都是 Congruent 的，都是一致的。OK，好，Object 跟 Image 的在于 A，它有个 dash，就是 image 就是之后它变化位置之后的位置叫做 image。OK，congruent 的意思是说它是 summer size 跟 summer bundle。好，那么就进入 translation 这个主题了。translation 是什么呢？它是 permidahan 的移位，smoothie 的每一个点。OK，比如这里你看三角形这个 object 有一个点，OK，这里两个点。三个点，OK，它三个点都要一起去移，OK，equal area summer 一个方向，然后 jara summer 它到这边，这里还是第一个点、第二个点跟第三个点，OK，每一个点都是一样的移位，OK，这个明白吗？好，接下来呢要解释是 object 跟 image 它有 bundle size 和 orientation summer 就是它移位的方向是一样的，OK，那么首先呢，我们要解释一下这个 AB translation 我们写成 A 跟 B。OK，上面这个部分呢，就只有左跟右。OK，那么如果我们向去这个方向呢，那么它就是加。那么过去这个方向呢，我们就减。那么 B 呢，主要是讲到 Y 的部分，A 是 S 的部分，Y 呢就是上跟下。那么，如果是上的话，我们就放一个加；下的话，我们放一个减。我们用这个卡戴珊来看，我们就比较清楚了，好吗？好，我们接下来我们就去找 delete image 我们要找哪一个点才是我们要的 image？P 呢是 object，P object。好，这里讲的 Hurrian translation 它是说明 translation 怎么走，它怎么走位，所以它 P 怎么走？那么它之后的 image 会是什么？好，那么这里有讲到 dual unique query，query 我们看这里哈，query 是什么？这个方向，OK，这个方向是减，所以你可以画这个 query 它是减。那么 A 呢这个部分我们放一个减，因为它是走 query，减多少呢？减二，OK，要明白 A 只可以左跟右罢了，好吗？好，那么下一个号码是三 unit 可巴瓦，OK，可巴瓦是什么？这个方向上下，OK，所以上下的话是减，所以减多少？三，所以我们 translation 是这么写，减二减三，OK。那么如果换去它的图画来讲的话，我们从 P 开始，OK，所以我们向右移两个，一个两个移。又两个，OK，好，之后呢，我们再向下移，一二三，移下三个是减三，OK，我们根据这个来看，所以答案它会去到 D，所以写 D，容易吗？好，老师现在换一个颜色，我换蓝色吧。好，我们做蓝色，做第二题，OK，现在我们做第二题。五 unique kanan，kiri kanan 是这个方向，kanan 这个方向是加，那么加多少呢？加五，
所以我们在 A 的号码我们写5，这上面的号码写5。那么之后他讲可巴瓦，可巴瓦是减多少呢？减4。OK， 好。那么 B 我们就写减4，记得一定要放一个挂符，好吗？好，那么现在我们来搬位置了，我们就去 P 这里搬位置 ，P 这里搬位置。OK， 我们向右 ，OK， 向右移五位。OK， 这里题目是五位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OK， 过去五。OK， 下来是四。OK， 一、二、三、四。OK， 下来解释，所以答案会是在 A， 所以答案是 A， 好吗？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做第三题，你们可以自己试试看，你们 pause 了他的那个 video， 你们试试看，先做第三，然后才来看老师的答案，好吗？ OK， 好，那么第三题呢，第一个 unique address， OK， 只有去上面罢了。老师讲过 A 的这个一定是左跟右，请问第三题有左跟右吗？它没有，它只有上罢了，所以左右 A 一定要写左右，所以 A 的这个部分上面这个部分写零，那么下面这个部分呢是上跟下，它有上，上是三，上的话一定是加，所以写三。 OK， 挂弧，所以是零三。所以同样的，我们要从 P object 开始哈， P object 开始，我们向上移三个 unit， 一、二、三，一个格等于一个 unit 哈，向上移三个 unit， 所以我们会到 C 这个点，所以写 C 在这里，容易吗？好，老师再换一个颜色去到第四题。那么这次我选一个黑色吧。好，第四题，四 unit kanan， kiri kanan， kanan 是这样，如果是这个方向的话是加，那么 A 的号码我们写4。OK， 那么 B 下面的号码写多少呢？因为 B 下面没有任何的号码，它没有上没有下，所以下面写0。同样的，记得一定要放挂弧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做它的画那个图。OK， 从 P 这里，原本是在 P， 我们就移位。OK， 向右移四个位置。OK， 一、二、三、四。OK， 我们到达 B 这里，所以 B 是我们的 image， 就是最后来到达的位置。OK，image 是后来到达的位置，所以答案是 B， 清楚了吗？好，接下来呢，刚才是一个点，现在我们学习的，你看第二题的题目都是一个图画，好吗？所以你们看第二题 A， OK， 那我们如果拿一个点的话， OK， 那么另外一个号，另外一个图，我们也是拿同样的相对应的点，黑色黑色的点，点是相对应的。OK， 好。那么老师是要用红色哈，这里下面相对应点是在下面。 OK， 那么我再用青色蓝色吧，蓝色来做相对应的点，这个角落跟这个角落是相对应的，所以我们拿一个点来做相对应的那个指标。 OK， 好，那么如果我们要找传斯拉西移位的话，我们一定要从 Q 到 Q image。OK， 一定要到 Q image， 跟到那个点，所以我们要从 object 开始。OK， 好，那么现在我们用红色为指标哈。OK， 那我们就不看蓝色跟黑色了。OK， 我们看红色的点。OK， 好，我们向右移，我们从 Q 到 Q image 看移了多少个位置？一个位置，两个位置，三个位置，向左边移三个位置。如果向左边的话它是减，所以 A 这个部分你写减3，记得 A 是左跟右罢了， B 呢是上跟下罢了。好，那我们就看从这里， OK， 我们继续向上移到红色点，一个位置，两个位置，三个位置，四个位置，向上移四个位置，如果是向上的话是加，加在里面可以不用写，你就直接写4就够了，在 B 的位置写4，记得最后一定要放一个挂弧，容易吗？现在我们来做 B dual to B。 OK，
找一个相对应的点，那我就从这个角落点开始吧。OK， 记得一定要从 object 去到 image， 那么从 P 这里开始。OK， 我打个箭头，这里开始。好，那么我们向左跟右移先，这里一定要向左边移，才可以移到我们要去的蓝色的位置。一个位置，两个位置，三个位置，四个位置，向右左，左移四个位置。所以我们的 AB 我们要写减四， A 的号码写减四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向下移几个位置呢？一个位置，两个位置，三个位置，向下移四个啊，三个位置 ，sorry， 三个位置。那么向下是减，所以是减三。好 ，B 我们是写减三，一定要放一个画弧，这样子解释明白了吗？那我们再做第二题 C， 它的题目有一点特别 ，OK？ 好，同样的我们要写 A、B 先啊 ，OK？A 是左跟右，那么我们也拿其中一个角落的点为它的基础点。老师现在换一个颜色好吗？换去黑色。好 ，OK， 这一个点跟这一个点，我们来做一个基础的指标。好，你看这个点去到这个点，它没有向左移，也没有向右移，意思是说它的 A 左跟右没有的，所以是零。OK， 然后请记得 object 去到 image， 而不是 image 去到 object， 所以我们从 R 开始。所以从这一个点开始，我画一个箭头，看到吗？好，我们向下移一个位，两个位，三个位，向下移三个位，所以是减三。所以呢，在 B 这里，我们写减三，然后画一个画弧，这就是答案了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这个题目它已经给了Translasi，它需要你画出来。那么这里有两个题目，第一个一。我们 lukiskan image， OK， A image pertama， image kedua， 两个点就是 kedua 的意思。好，那么减的意思呢是向右，减这里的意思是向下， OK， 所以是向右移两个位置，向左移两个位置跟向下移两四个位置。那么我们也从一个基础点开始，那么就从这个点吧。Okay， 如果拿了这个点，等一下我们就用这一个点来开始，好吗？好，那么向右向左移两个位，一个位两个位 ，OK， 减二。之后呢，再向下移四个位，一、二、三、四 ，OK， 下四个位，所以是减四。那我们从这里开始 ，OK， 我们就画这个三角形，这两个位，所以我们先要画两个位，再向上一个位。Okay， 好，这个三角形就完成了。在这个里面你写一个 A image， 简单吗？好，最后一个题目我用红的笔。好，这里三呢它没有放减，意思是说这是加来的，如果是加的话，那我们就向右移移三个位置。那我们就从一个基础点开始吧，我们从这个基础点开始。 OK， 向右移三个位置，一、二、三，三个位置 ，OK。之后呢，减的意思是向下，那我们再向下移两个位置，一、二 ，OK， 两个位置 ，OK， 减二。那基础点在这里，所以我这里画一个基础点。那我要画这个图呢，就从这一个三角形为开始，从这个红色点为开始，那么向下一个位置 ，OK。再画两个位置，所以呢，这里就画了一个三角形，跟着这个红色为基础。OK， 好，那么这里里面要写两个，要画两个符号，那个两个撇，代表这第二个 image。OK， 那么今天呢，这里学习这两个就到此为止，希望大家可以很开心的学习，拜拜。